欢迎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来宾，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前大使谢文吉。翟轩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前国安会副秘书长杨永明稍后加入我们。好，来看一下哦，这个川普呢，现在针对了美伊现在的状况，以伊的状况，他说，伊朗如果重启浓缩铀的计划的话，美国会再度攻击哦。他说，因为他们的核计划已经在这一波的轰炸之下倒退数十年，美军的毁灭性攻击已经彻底破坏了伊朗的核设施。如果伊朗重建起核子能力哦，当然美国会再次袭击啊。那到底这个核计划受损多严重？美国的情报头子 CIA 局长啊，他发了声明，情报确认伊朗的核计划遭到严重的破坏，必须花数年才能重建哦。那伊朗的外交发言人也是讲说，的确他们的这个核设施受损很严重，这是肯定的，因为一再受到以色列跟美国侵略者的袭击呀。那 CNN 又被川普点名了，他点名记者播假新闻。CNN 的讲法是，遭到美军轰炸的2处核子设施，虽然入口处因此封闭了，但是地底建筑却没有坍塌。那川普觉得说，你不是在给我漏气吗？他说 CNN 跟纽时在相关的报道当中散播假新闻，他甚至讲 CNN 恶心且无能哦。他的新闻主播是业界最愚蠢的一群啊！哇，骂得很凶，连续3天报假新闻，应该要立刻受到惩处，然后像狗一样的被赶出去哦。所以川普还为此杠上了 CNN 哦。那再来看到了以色列间谍渗透，伊朗现在在大规模的在抓以色列间谍哦，过去的12天说逮捕了700多名涉嫌跟以色列有关的佣兵跟间谍，在德黑兰查获超过1万架的无人机。那这个德黑兰当局哦，他们甚至还处决了3名被指说跟摩萨德合作，用于走私暗杀设备入境的3名男子。那再来。这个川普提到了袭击事件发生之后，以色列派人进去，他们说那是彻底的毁灭啊，特别去看了一下伊朗的核设施，说这看起来状况并不是很好，已经是毁灭了。他说我相信他们没有救出任何东西啊，是没有机会的，因为我们的突袭动作是非常快的。但是以色列官员却没有捧场这一番话哦，他就说我们不知道有以色列特工在这一波袭击之后还进去到福尔多的核设施啊，所以现在就不知道到底川普的说法是有没有的一个考证哦，因为以色列并没有证实这件事。那再来范斯他说尽管美军近期打击伊朗3处核设施哦，可是伊朗有400斤的浓缩铀，这些库存仍然是完好无缺的。IAEA 也说不知道这些浓缩铀的下落，恐怕是被伊朗转移了。如果想要弄清楚，就必须要赶快恢复核查。那伊朗的议会呢也通过。就是虽然 IAEA 想要去核查，可是伊朗的议会已经决定终止跟 IAEA 的合作，这是来自 CNN 的报道。因为他们现在这样的一个表决通过之后呢，接下来这个外交核政策将会进一步强化，也就是说恐怕不会再接受 IAEA 来监督核查这些相关的这些措施。但是目前 IAEA 还没有发表声明。另外，川普不是有提到吗？说因为本来很担心荷姆兹海峡被封锁，中国大陆就没有办法买石油，所以他还发文说中国你可以跟伊朗买石油啊。结果白宫出来澄清说没有，我们是要继续来制裁伊朗的哦。白宫的官员讲说这个制裁将会继续。他说川普的讲法只是强调过去的行动。确保荷姆兹海峡没有受到冲击，不至于对于中国大陆造成影响啊。那这一番话，其实在微博也登上了热搜第5名，就是中方回应了川普要中国买石油的买石油的这件事，而且川普是说可以来买美国的石油。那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就回应说，中国我们想跟谁买，其实白话文是这样，我们想跟谁买是根据我们自己的判断，不是根据你川普的话，所以根据自身的国家利益会采取合理的能源保护措施。大陆网友就讲得直白，我们有钱，我们爱从哪买从哪买呀。这当然也可以从美国买，那就是你先把制裁给撤了，我们看看你诚意再来说吧。我们首先来请教一下邱老师。我是啊，对，邱老师。我基本上到底川普的对伊朗的核设施的空袭轰炸，到底有没有把伊朗的浓缩铀的设施
的主体结构给破坏掉？基本上，我认为应该是没有的。几个重要的指标，第一个指标，炸完以后有没有核辐射的外泄？答案是到目前为止认为是没有。那没有核辐射的外泄，就代表这一个钻地炸弹并没有真的毁掉了里面的浓缩铀制造的主体设备。第二个，到底是破坏到什么程度呢？依照伊朗官方的说法，说只破坏了出入口的部分，对于它里面真正的主体部分是没有破坏的。甚至还有一种说法，认为说其实早就在炸之前，他们已经得到了消息，已经把重要的核设施做了一些转移。对，好，那从卫星照片里来看，它是炸了6个坑。我们知道这个钻地弹，每一个钻地弹，它所掉下来的，它最多能打到60米，而它的核设施在地下基本上到90米以上。所以如果说要真的产生有效的轰炸的话，那应该是在一样的坑洞里面连续的2个到3个，至少2个，至少要2、3个，整个钻地弹炸下来，你才能真的伤到里面的这个浓缩铀的一个核设施。可是事实上，他所看到的是6个大坑啊，而基本上对于里面在3个核设施里面最重要的博尔多的那一个在地底下90米的那个核设施，它是90米啊，但你炸出了6个洞啊，而川普讲啊，有6个钻地炸弹是炸到那个地方啊，所以既然是6个洞，代表6颗炸弹都没有重复的在那个大坑里面继续的轰炸嘛。好，那第3个就是范斯接受福克斯电视台访问的时候，刚才主持人也说了，他也暗示啦，在那一个伊朗的那个核设施里面，它是有400多公斤的浓缩铀嘛，而基本上这409公斤的浓缩铀并没有受到损毁。好，第4个证据，以色列在事后他自己又跑去炸啦。但你如果美国已经炸了，以色列何必再画蛇添足，再多此一举呢？好，所以综合来讲啦，我认为应该是没有真的毁掉了伊朗的这个核设施的主体结构，所以经过了几个月的修整，伊朗应该可以再恢复它的核能力。好，也就是因为如此，所以以色列有顾忌，美国也有顾忌，所以双方才会尽快的谈成了停火的协议嘛。否则以川普这么好大喜功的人，如果真的把伊朗的核设施、核能力全毁了，你认为他会这么容易就把他对伊朗的攻击就会停止下来吗？好，再者，我认为啊，这一次美国主导出来，川普主导出来，让以色列跟伊朗之间能够停火，我比较倾向于这是缓兵之计。因为川普知道啊，美国的轰炸伊朗的核设施并没有达到预期的效果，再加上知道以色列真的撑不下去了，它的防空系统的破洞越来越大，拦截率越来越低，它整个防空导弹快要打光了，所以这个时候必须要能够让它停火，让以色列能够喘一口气，它才能恢复他的实力嘛，何况以色列的经济设施被毁损得太严重了，所以这基本上应该是个缓兵之计。可是就伊朗来讲，被制裁了这么久，而且在这一次的互相的攻击里面，他也受到了很大的损失，他也后继无力，所以伊朗也就顺势下播，让这个停火到最后成为了事实。好，那最后啊，川普说这个跟广岛长崎的这个原子弹投射是一样的，哪会一样？这意义完全不一样。广岛长崎它是投注在广岛市跟长崎市的市中心，
造成了损害，造成了伤害，广岛就10几万啊，而长期的话也有3、4万的民众因此而发生了严重的伤亡啊，怎么跟这一次做比较呢？这一次的规模要比川普所谓的广岛、长崎要弱得太多了，何况那一次是为了对付日本的军国主义法西斯的侵略者，师出有名啊。但是这一次的轰炸，我认为不但证据不足，而且它也不是出师那么样的光明正大。好，请教介老师。这次美国攻击伊朗，可以看出来，川普啊，他没有做长期这个战争的准备，他就是想着打了就跑，也不想这个旷日持久，所以他的这个所有的这个动心这个起心动念就开始的时候，他们也讲就是一次性行动，而且呢，这一次性行动他一定要确保成功。对。如果没有成功的话，也要咬死很成功。就像现在川普的讲法，这个火力越来越强了。对于那些怀疑他说不成功的人，他现在叫人家去道歉呢。还有叫人家叫说对美国的军人不尊重。你们这些人，你知道这些军人，尤其那些他说你们对不起那些开战斗这些轰炸机的美国空军飞行员他们多了不起，多伟人，是美国的伟人，你们居然去怀疑他们的能力。要他们去道歉，那其实他的目的不外就是讲死，就是我成功了，而且他真的亲口有讲他说我们有人去看，我们有到现场去看，或者说是以色列人去看的，所以以色列说我没有派人对，可是川普现在就是硬是咬死，他这个破绽在哪里呢？破绽就是他前面包括他的这个第一天，就是说晚上炸完以后，第二天8点那个记者会那个时候2个执行这个任务最主要，一个就是国防部长 Axis， 一个就是实际这个军事指挥的他的参谋州长联席会的会议主席。结果当时人家记者就问说，炸的结果怎么样？那个联席会主席那个 Axis 他不愿意打，丢给那个联席会主席。联席会主席就说，我们现在战情。所谓的就攻击的这个成果的这个分析还没有出来，出来以后我们再报告。那出来以后，事实上他们就公布了那个6个弹孔，那就说完成任务了。那也没有说有派人去现场看，什么都没有。可是问题就变成说，那个6个弹孔应该不会作假了。可是问题就变成说，后来立刻有人说，你轰炸前2天那个基地福尔多基地有好多卡车在那边把那些所谓的浓缩铀都运走了，也不过400公斤而已，400公斤没多少你装几个桶子，然后有一些防护措施，你就可以运走了。对，那所以就变成他说我把它炸毁，可是呢，你有没有把人家的那个浓缩铀把人家毁掉？有人不敢说。那可是问题就变成人家这个 IAEA 就说呢。他说附近没有这个核子能辐射这个辐射线这个外泄的任何遗迹，所以呢，可能就关键性你去炸那个基地不是目的，你的目的是要把它那个浓缩铀把它毁掉嘛。那没有的话，事实上的话就有问题那可是川普因为政治正确，所以他就坚持这样讲。这个讲法对伊朗也是好事，所以伊朗也说对我们重创，让美国今后没有借口再去攻击伊朗，而更重要的，让以色列也没有借口去再打伊朗。所以呢，我觉得大家就是玩解释的功夫各自达成自己的政治目标吧。好，请教杨老师。我觉得这一次整个美国介入到以色列跟伊朗战争是一个非常危险的操作，它基本上是被内塔尼亚胡给挟持住，带以色列出马，作为以色列军队的枪去攻击伊朗的3个核设施，而事实上，以色列知道，川普知道，伊朗根本还没有发展出核子武器，虽然有浓缩铀60%，但是那个还不是核武器级的浓缩铀，因此，他其实攻击是因为以色列已经展开攻击。而又被伊朗
的弹道飞弹连续炸了1个礼拜。虽然是以色列打伊朗的可能只有1/4、1/5的量，但是以色列的防空神话破灭了。从海法港的炼油厂到特拉维夫，所有的人每天躲在防空洞里面，以色列的民生经济因此停滞了12天。1个礼拜之后，以色列发现到再这样下去，以色列可能会面临到崩解，也不一定。川普代为出手，但是这个出手发现到把主动权让给伊朗，但是呢，也用这种美国的绝对的实力让伊朗逼迫了伊朗，而且威胁伊朗政权更替。那伊朗当然就最后出个气，打以美军的基地，事先告知，然后呢，这个停火。其实没有美国的介入，伊朗跟以色列最后还是停火，可是会让以色列难以承受。在这个过程当中我觉得我们台湾现在一定要有所警戒。第一个，不要像以色列或内塔尼亚胡一样，轻易的去挑起战争。你发觉到你控制不了的。第二个，飞弹战就可以重创以色列，那对台湾呢？以色列只是台湾的2/3，人口比台湾少。今天1个礼拜12天让以色列重创，逼得川普下海。但是台湾呢？飞弹、无人机、火炮，而且我们距离又这么近，以色列跟伊朗距离1000多公里。所以真的战争之后的那个重创是难以想象的。第三个，台湾是跟以色列一样美国的核心利益吗？顾立雄昨天说印太地区是美国的核心利益，这什么逻辑啊？你为什么不说地球是太阳系是美国的核心利益呢？什么叫核心利益？也就是他遭受攻击，他一定会帮忙出手的，那个比军事联盟还要核心啊。我们跟美国有邦交吗？有军事联盟吗？他有说我们是他的核心利益吗？连韩国他都不这么认为。然后呢，嚇阻。今天如果说伊朗已经有核子武器，美国敢打吗？那就是因为他没有，而且还没有办法这个打掉。什么抹去核子武器，根本骗人。美国自己的情报告知，最多延后几个月，反而使得要伊朗发展核子武器的决心更加坚定。所以在台海这边，美国有嚇阻中国大陆解放军的能力，但是解放军现在也有嚇阻美国介入的能力啊。那最后，以色列跟台湾不一样，两岸关系和以色列、伊朗的关系也不一样啊。我们一定要了解，我们不是什么世仇这个敌对的，不要用赖清德逻辑在讲团结去杂质，就搞得后来被挑起战争，台湾人承受，谁来帮助我们呢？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川普是不是现在在情勒啊？他现在讲说，他到北约峰会讲说，美国空袭结束了这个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战争呢。我不想用广岛、长崎做例子，但本质上那是一回事啊，就是一样的事情。结束了二战，也结束了这个伊以战争啊。那这个也是让大家觉得说，哇，你可以直接这样子譬喻哦，也引发了很大的讨论。那再来，他甚至还讲说，在北约里面，就像校园里的两个孩子他们打得火热，你阻止不了他们，让他们打个2-3分钟就很容易阻止他们。他形容这个以一停火，就是严父看小孩的那种感受。那竟然连北约的秘书长都这样子呼应啊，他说：“爸爸有时候就要用点强硬的话，才能够让他们停下来啊。你得要时不时的特定用点这种特定的词。”就被大家笑说：“你喊川普爸爸吗？就是吕特，你喊川普爸爸吗？”那我们来听听看。Like two kids in a schoolyard, they fight like hell. You can't stop them. Let them fight for about 2-3 minutes, then it's easier to stop them. And then Daddy has to sometimes use strong language to You have get to use stop. strong language. Every once in a while, you have to use a certain word.
我们原因还原给大家听哦，到底有没有喊？有嘛，就是他就是这样讲说，爸爸有时候就是要用点这个方式啊，被喊爸爸，结果这个卢比欧也在旁边笑疯了。那这个川普还讲说，哎，如果他不是真心的话，那我也会告诉他们。我们也来听一下这一段。Mark Rutte, the NATO chief, who is your friend, he called you daddy earlier. Do you regard your NATO allies as kind of children? No, he likes me. I think he likes me. If he doesn't, I'll let you know. I'll come back and I'll hit him hard, okay? No? But do you he did. He did it very affectionate. Daddy, you're my daddy. 对，川普其实也不用高兴那么早，台湾早就好多人喊你们爸爸了。对，这其实我们这在台湾这听起来就觉得好日常哦，因为民进党都这样子喊的嘛，是吧？那所以呢，我们看看对比一下哦，这个吕特呢，他说。还被川普公开了一封简讯，那里面到底有多捧川普呢？吕特先是尴尬的讲说，没问题，他说这个私讯公开是没有关系的。那私讯里面讲说，总统先生，亲爱的川普，你将完成几十年来都没有任何一位美国总统能够做到的事情哦。欧洲将以应有的方式支付防务费用，这将是你的胜利。哎呦，这么捧啊！完全一个北约秘书长，好像站在这个怎么样讨好川普的立场哦，这样子被公开来，而且你还当着面喊人家爸爸，那这个威信完全扫地，所以真的是变成了北约峰会的另一大焦点。那再来看到了，因为现在目前很多的成员国是同意要增加开支 ，GDP 要提高到5%哦。那这次的峰会，其实很多国家，欧洲国家，他们有的同意，有的是不同意的。那川普认为呢，这个北约峰会当中，就是提高军费是每一个人的巨大胜利，但是人家不觉得这是胜利啊。比方说像是西班牙的首相桑切斯，他说我们不会将 GDP 的5%用于国防哦，我们大概2.1%就够了呀，其实不需要到那么多。加拿大呢，则是说他们2026年会实现到2%，但是没有提及要提高到5%。德国、英国虽然说会提升到5%，但是他们也讲说这个很困难，这对于他们的国家经济压力也是非常大的。那川普呢，听完之后就觉得，你这个西班牙跟我唱反调，就批评西班牙这个决定很糟糕，并且威胁美国将要求西班牙为贸易协议支付2倍的代价，又开始了啊，转头又要恐吓了。那现在俄乌会谈看起来，川普跟泽伦斯基见面了，50分钟的内容曝光，法新社引述了一名这个乌国总统府的消息人士讲，这一次呢，泽伦斯基对于川泽会很满意啊。那川普随后谈到乌克兰冲突，称他希望问题能够得到解决。什么样的解决方式呢？川普在结束北约峰会记者会上面说，普丁有可能会超出乌克兰以外的领土野心，也就是说，可能普丁想要的不只是乌克兰啊，因此叫你们这个要注意哦，北约你们现在要小心哦，俄罗斯恐怕还会打你们那个意思啊。那他甚至讲说，最近跟普丁通话的时候，曾经告诉普丁希望对方协助就结束乌克兰战争达成解决方案。可能呢，这个普丁想要结束战争，那但是呢，因为他的这个前提是普丁感受到现在人们正以前所未有的程度在上升，所以普丁是想要结束战争的，但不是有点矛盾嘛？他又想要更多领土，然后又觉得说有很多人在上升，想要结束战争，所以也不知道到底川普想表达什么。可能真正想表达的就是，当你要买我军购的时候，我就要告诉你战争要来了，然后另一方面要展现自己能力的时候，又说普丁快要结束战争了。所以可能川普变来变去都是要针对他不同的这个目的性。那泽伦斯基形容他们的会谈是很实在的，但是呢，竟然还要来买美国的防空系统这真的你有钱买吗？现在这个情况之下，战争还真的要继续下去吗？我们来问一下季老师。泽伦斯基自己以前跟这个西方国家抱怨的时候说，我们乌克兰出了那么多人命啊，把我们国土打成这样，都是为了你们西方打的，都是为了保卫你们这些欧洲国家，我在保卫你们啊，结果现在又改口啊，你保卫人家干嘛？你还要去给他买武器？对不对？别人不给你武器你就算了，那你们自己保卫，我不干了。他现在就改口说，我现在要跟你们买武器。
对，上一次在这个就是 G7 的时候，泽伦斯基就意兴冲冲的赶到当时的加拿大，要跟川普谈，他还公开讲我要跟川普先生谈跟美国买武器的事情。我们那时候就谈过嘛，哇，沦落至此。过去拜登的时候，什么是跟你收过钱啊？要什么就给你什么，反正你在帮我打，你在帮我美国打仗啊，我美国还找不到这么多不要命的人呢。还找不到这么多把自己的国土奉献出来帮我美国的利益而战的人跟国家嘛，所以都不要钱。现在你看泽伦斯基自己，你看讲到说我去跟美国买武器，对不对？所以就变成你帮人家，你不是说你是帮人家打仗吗？对，也就是你看门狗嘛。那你看门狗，你狗粮自己要买，就是说战争打到最后就变成是非目标全部都已经怎么混淆了，就是为打而打。那是最昏庸、最愚蠢的，所以泽伦斯基就是昏庸、愚蠢，可能也不这么昏庸啦，是吧？就是自私了，自私了。可是他都没想到，这个在战场上死一个乌克兰年轻人是一个家庭的破碎啊，他造成多少家庭的破碎了，还执迷不悟。为什么川普说现在人们正以前所未有的程度上升？因为前几天俄罗斯的媒体说，我们一天就杀掉了1300多个乌克兰士兵，一天就在战场上把你消灭掉，这种消化不得了，10天就13000人啊，哪有那么多人命啊？每一条人命都是人生父母养的啊。对，所以我觉得政治人物像泽伦斯基之流的话，我觉得他真的是有一点丧尽天良，不该做这种事情的有什么事情好好讲，不要在那边也打不起这场仗，然后已经打成这个样子，把国家国不成国了，还要继续撑什么啊？对，你替美国打仗，美国现在要你这里拿钱来买了，还打。那吕特本来就是一个什么马屁精，他当时被北约国家推出来叫他做秘书长，他刚接就是因为他搞得进川普，因为当时在这个开会的时候所有人碰到川普都怎么讲？都碰了一鼻子灰，弄得很不愉快。然后只有吕特跟川普以后谈笑风生，最后川普很多事都可以说得通，所以欧洲人就派吕特去做这个秘书长。没想到他怎么样？他又把他自己这种逢迎拍马的本事搞出来。不过我要还他一个清白我认为这个对话吕特不是叫川普爸爸，对，吕特的意思是说。爸爸出来意思说，他其实是在贬损别人，贬损哪两个？以色列跟伊朗。因为川普说那个2个小孩打架的时候，对不对？叫他们打2-3分钟打不动的时候，我们再来劝比较有效他讲过好几次这种话，结果吕特就顺着他说，所以爸爸要出来，要管这些小孩子。他不是叫川普爸爸，可是呢，一个比一个坏，一个比一个狠。吕特用这个以色列跟这些伊朗说你们的爸爸就是美国，可是川普并不是没有听懂，记者就故意提这个问题，川普就说吕特叫我爸爸，对不对？而且还优吕特一默说他要乖一点，他不乖的话我就回来好好把吕特痛打一遍给你们看，你看看这个政治一个就比心黑，一个比什么手辣，所以就是一群心黑手辣之徒，没有一个好东西。来请教杨老师。还记得川普从竞选到刚上来的时候说他不喜欢战争，他要24小时之内结束俄乌战争。但他重军事，因为实力可以带来和平，所以他的重点其实是要和平，所以他不喜欢战争。然后他要美国再次伟大，那用关税用投资，那用他自己的这个加密货币。结果呢，他带来了全球185个国家的对等关税，然后对中国科145到245。然后呢，我们现在看到他为了以色列不惜出兵攻打伊拉克，轰炸伊拉克，这叫做川普帝国主义出现了。我不把它叫川普主义因为每个美国总统上来都有个什么主义什么主义，这表示说他有理念，他有政纲，他有想法。但是呢，川普他不是有理念的人，他经常变。但是呢，你现在看到他在经济跟军事层面呢，呈现是一个新的川普式的美式帝国主义，也就是在经济上，他就是要自己要得到东西，军事上也是，
不惜用经济的制裁、关税，然后呢压抑、打压，然后呢军事呢不惜出兵，达成他的目的。但是呢，这个出兵是短暂的，不愿意深陷泥沼，不愿意多花人力、军费，所以目前他的这种川普帝国主义啊，这个特色渐渐在形成，是短期的经济跟军事上的目的，那要让美国的实力增强，维持美国和平、美国优先。可是当他碰到这个可能会造成自己本身也损伤的时候呢，他就立即转弯。比如说跟中国145%到245%的关税的时候，他发觉不行，会伤害到美国自己的经济，架上的货物没了，然后影响到他的政治选举，所以他马上就跟中国在5月12号的日内瓦会谈，退让。然后呢，发现到中国大陆掌控了稀土，才发现到原来过去一直以为美国卡中国脖子，现在倒过来被中国卡。马上的6月10号又来一个伦敦会谈，现在呢，大概对中国的关税可能会到30%到40%，这是民间瑞银分析所提出来的。那军事上也是如此，所以我们一定要谨慎再谨慎啊！他真的在关键的时候为核心利益是会出兵，可是你要知道，他的大国，他面对大国的时候，他会比任何国家都谨慎，因为他不会让自己的美国陷入到一个长久的政治或经济上的泥沼里面。好，来请教邱老师。吕特跟川普的那一段对话，确确实实，他讽刺的是伊朗跟以色列把川普当成爸爸，当然也有趁机会去讨好川普，抬高川普的味道。但是最坏的人就是川普，还有他旁边那群马屁精，像卢比欧这些人。我的朋友啊，在香港的朋友跟川普过去没有从政之前有过很多的互动。那时候川普发生了财务危机，到香港找金援，他给香港这些财团留下来的印象是什么？就心狠手辣、翻脸无情，而且贪财好色，最后大概都财色兼收了，然后拍拍屁股走路，然后就船过水无痕。这个就是川普的个性，而川普的个性呢，造成了他现在旁边围绕着一群马屁精啊。你看川普在国会演讲的时候，大概演讲了大概40分钟左右，在场的由范斯跟强生所带领的那些共和党的议员鼓掌起立坐下几次，有人回家了都觉得腰酸背痛啊，都还得想办法去医疗一下。现在旁边就马屁精一堆啊，那川普在这个马屁精的围绕之下，在阿谀奉承之下，他也觉得自己非常的了不起啊。所以当吕特的这番话出来以后，川普也乐得把这个话拿来羞辱吕特，拿来羞辱这个欧洲的国家。然后吕特最要命的，他讲说啊，因为川普要欧盟的要北约的国家，每一个国家把国防预算、把军费支出要提高到 GDP 的5%啊，这个要求欧洲的国家根本做不到。可是偏偏32个北约的国家里面，只有西班牙的首相能够讲出真话，做不到就是做不到。就西班牙来讲，最多做到2%，要到5%，那西班牙的福利支出、经济建设支出、交通建设全部都没办法，都停摆了，都被排挤光了。可是吕特也可以拿这个来讨好川普，川普也得意。那这一次到最后，北约的国家在川普的压力之下，也只好勉为同意。其实，在全世界现在最把川普当爸爸的，而且跪下来趴在地上五体投地叫爸爸的，就是台湾的赖清德啊。赖清德虽然在台湾把反对他的都叫杂质，都要去除的杂质，但是他对到川普，他可是当然他也见不到了哈。他心里幻想见到川普的时候，他一定要趴在地上叫爸爸。可是问题是，台湾有能力
把你的国防预算增加到 GDP 的5%到10%吗？有这个能力吗？如果这样的话，那台湾的财政就破产了，台湾的经济就崩盘了，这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但是我最后要同情泽连斯基一下，在 G7 的时候，他兴冲冲赶去，见不到川普。这一次到北约峰会，他也受到冷遇呀。吕特对他也不是像过去在北约峰会的时候对泽连斯基当成香饽饽一样的看待啊。他也没有办法参加所谓的北约高层的闭门会议呀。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你看看泽连斯基说，他战争没有赢之前是不穿西装的。这一次你看到他是穿着西装与会耶，他就尽量配合川普哎。可是问题是，川普真的会在关心乌克兰的生死存活吗？川普这个人啊，是遇强则弱，遇弱则强。他遇到了伊朗很强，到了最后他就同意赶快让伊朗跟以色列停火，省得他的好朋友以色列输得更惨。那遇到了普京，川普更是完全软化了，变软体动物了。所以你泽连斯基也不要再寄望川普会给乌克兰多少的援助了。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立刻来关注一下今年9月3号。就是抗日胜利80周年反法西斯的这样纪念的阅兵活动啊，在大陆要举行，在北京啊。那我们看到央视的报道说，这次的阅兵有3个特点，就是有徒步方阵、装备方阵，还有空中梯队组成。总体设计上面呢，科学安排解放军跟武警部队，那包含了要注重历史的传承，而且还富含有时代的特色，还有一些这种体现军种的特色，展现一体化的联合。另外第3点的特色呢，就是传统主战力的展示，还有新域新质力量的参阅。所有的装备呢，都是目前中国大陆现役的主战装备哦。展示新一代的传统武器装备的基础上，也会安排像是无人智能啊、水下作业啊、网电攻防、高超声速这种新型作战力量的参阅哦。所以这一次的规模可以说更加提升，比起2015年，也就是10年前是抗日胜利70周年的时候，当时已经是非常盛大。70周年的大阅兵哦，当时有1.2万名的解放军的官兵，还有500多辆的这种装备车辆，近200架的军机，来自17个国家，超过1000人的这种外国的军队代表来参与哦。因此呢，我们看到这一次其实展示出来，大家都很期待。比方说像是新型的坦克、新型火炮、导弹，甚至呢还有这种资讯系统、无人机，大家都想要在9月3号的时候，一看现在目前中国大陆最新的这个军事能力到哪边哦？就是因为大国这个有多强，就是看这个阅兵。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个训练的画面曝光哦。我们来看看这段画面，在画面当中哦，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机群的一个训练。那空中就可以排出80的字样啊，也就呼应这一次其实是抗日胜利80周年，所以是不是用这个无人机在空中摆出了这个80的字样？那央视呢也曝光有东风10A 机动的演练，那好像也是跟这个93大阅兵所相关哦，是在大阅兵之前。大陆的军事专家讲到，通过这次的阅兵，其实能够清晰展示出来大陆的新型军兵种的结构布局哦，陆海空火箭军这些军种，甚至还有航天部队、网络空间部队、讯息支援部队，还有联勤保障部队都会首次亮相。那还有这个北京也强调了，这个阅兵既有传统主战力的展示哦，其实呢，大陆的媒体也推测会有6代机协同作战，这种全新的隐身无人僚机也很有可能会在当天惊喜亮相。那大陆现在已经开始在单座型的5代这种歼20的基础上面发展出双座型的歼20S， 所以现在6代机啊，这个歼20啊，5代机啊，都成为大家这一次非常期待这个9月3号能够看到的这个主力这个战机部队。那再来还有现在在上合，其实在青岛举行啦，这个上合会。
那很多的这种国家的国防部长都抵达了。那这一次大家就聚焦，包含了像是伊朗啊、俄罗斯啊、巴基斯坦的防长啊，也都抵达跟这个董军会面哦。那是不是也代表这个越来越多这个大国之间军事上面的密切合作或者是密切的交流？那对准的是谁？对准的可能是来自美国另一方面的势力哦。所以现在这个国际之间军事上面的这个讯号，大家现在非常关注这个9月3号的阅兵啊。我们首先来请教一下介老师，因为国与国之间最激烈的竞争就是战争啊。那2次大战是几十个国家打成一片，最后我们不得不还是要服膺一个历史的规律，最后是武力最强的胜出还是要靠拳头。我们虽然中华民族的我们的文化是以德服人，可是你碰到不以德服人用以力来霸凌你的，你到最后你还是要用力来服他，要靠武力。所以其实80年前这场战争的顺利应该是中华民族的这个武力，还有最重要还有一个精神力，跟这个物质力量结合在一起然后打了一场非常漫长的战争，结束了从1842年开始鸦片战争以后中国大陆被人中国被人轻易随意践踏、随意欺凌的那一个整个时代的结束。对，那中国大陆经过80年以后，这一次，我想很多人就说，这可能会是人类最大的一次这个大规模的这个什么，也就是说阅兵式，而且会有很多新武力出来。那这个是背后的一个道理，就是说中华民族中国人基本上现在有强大的武力，任何想要霸凌中国人的这些帝国主义也好或者说这些不知天高地厚的这些狂人也好那么这武力摆在面前，让你不寒而栗。那这样子大规模的这个阅兵又展现一个国家的精神的力量，精神跟物质两个加起来，就是可能就会让很多还对中国人存这个轻视，或者说还想轻易碰碰运气的这些国家跟狂人让他们头脑要放清楚一点。当年的胜利得来不易，是非常多人的血泪换来的，所以这80年其实两岸都值得同样来庆祝，这是我们中华民族的骄傲。我们来问一下邱老师，在40多年前，大陆刚刚要开始改革开放要富起来的关键时刻，他也办了一次大阅兵，而陈凯歌呢，还根据这个大阅兵拍了一个电影，电影的名字就叫《大阅兵》。使得陈凯歌站上了国际影坛，成为国际知名的亮丽的大导演。40多年后，这一次的93大阅兵比当年更受到高度的瞩目，因为这是抗日战争胜利80周年，也是反法西斯胜利80周年。当年如果没有中国的军民共同的投入浴血抗战，你就没有办法把日本的精锐的陆军锁在中华大地上面。那反法西斯战争很可能战局整个就逆转了。所以9月3号是一个非常重要、值得纪念的日子。我相信这一天不但全球瞩目，所有中国人瞩目，而且这一天所展示的武器装备，所展现的解放军的战力，一定更超乎以往。尤其刚才主持人也提到了6代机可能在这一次展现，而且6代机配合了无人机的僚机，新的战术系统也可能会在这一次93大阅兵的过程里面可能会表现出来。而这个就做给现在世界上以霸道凌人的像美国这样的大国，给他一个教训嘛，告诉他一个警惕嘛。美国在5代机 F-35、F-22没有错，它是领跑了，可是到6代机的时候，它已经落后于中国大陆的沈飞跟陈飞了。好，再者吧，你包含了航母，
中国大陆虽然还没有发展核动力航母，但是它的电磁弹射、直流电式的电磁弹射已经超越了美国现在号称最先进，但是很少露面的福特号嘛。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这一次的93大阅兵正是展现中国人战力的辉煌时刻，而同时也给赖清德一个警惕啦。不要走上法西斯这条路啦！你要消除杂质，要去除杂质，你就是个法西斯，你就是纳粹，你就是想要学习希特勒，可是你又没有希特勒的本领。希特勒能够把德国的经济从一战以后濒临崩溃救起来，你有这个能力吗？你没这个能力，又要学别人的法西斯治理的方式，到最后你真的是自取其辱。连要谈两岸并购，连要谈条件，人家都不跟你谈的。杨老师，我们看93的阅兵，再加上之前你看到印度、巴基斯坦使用中国的系统性武器取得的胜利，去年东风31A 洲际弹道飞弹12000公里的试飞，就很简单哦。美国不会跟中国开战，因为这两个国家已经在武器上是相当的对等，那就是一个全面性的战争，更不要说核武大战。除非美国的军事基地或美国本土遭受到攻击，或者是美国的核心利益。所以我们现在在台湾一定要有一个认知到，美国也许还是有全球的核主武力，但是在西太平洋，在第一岛链，它面临到中国解放军的强力的核主。然后呢，现在在美国介入以色列跟伊朗战争之后呢，全球到处都浮动的不安的情绪，就必须要自保。因此，你看欧洲国家不得不选择增加它的就是军事预算。那现在如果台湾也跟的话呢，那不得了哎！如果大罢免过了，搞不好赖清德就会把3%变5%，现在的6000亿变成1300亿，1兆3000亿，就会从占我们的年度预算的20%到40%。那还要做什么其他的经济民生吗？福利吗？然后你期待的美国会来去保护台湾跟解放军打仗吗？这都非常的不切实际，不了解到现实的面，政治跟军事的现实主义才是现在在川普帝国主义之下最重要的各国的战略的主轴核心啊。因此大家就必须要去团报。